台北。您现在收看的是 TVBS 新闻台。伊斯兰世界进入了斋戒月，不过加萨地区的战火还是没有停歇。而数据更显示了，从去年十月份到今年二月底，加萨呢是已经有超过12,300多名的儿童丧命。而这个数字呢，跟另外一个数字比，2019到2022年在冲突中死亡的儿童人数的总和，已经呢，其实加萨的丧生人数是比这个数字还要再来得多的。而在加萨，就算侥幸生还的民众也面临到饥荒的危机，像在拉法的联合国难民物资中心又遭到以色列军方轰炸。仿佛有用不完的子弹，以色列士兵卯起来朝对面开枪，1、2、3、4、5至少五台坦克压阵，以军无后顾之忧继续往前。搜索之余也寻找绝佳攻击点，以军随后搬出监视武器，强力轰向对街。一栋橘黄色建筑当场被炸破一个大洞，这栋建筑所在位置就在南部甘尤尼斯哈马德城一带。以军似乎早就怀疑这里，其他作战影片也能看到外观雷同的大楼，在一番强力攻击后，以军终于入内搜索，果真在残骸中找到枪支武器和几具遗体。画面最后，以军甚至从建筑内抱出一名受伤男童，带他到安全的地方包扎。这段加萨民众惊吓狂奔的地点，也能看到类似的橘黄建筑。所有人似乎都在无预警下仓皇逃命，却不知道还有哪里安全。加萨人斋戒月不得安宁，以色列也不打算缩减攻击力道。继续猛攻中南部地区，以色列国防部长再次进到加萨，这次他直接在海边行走，怒呛哈马斯。אין מקום בטוח למחבלים בעזה. גם מי שחושב שאנחנו מתעכבים, יראה בקרוב את זה שאנחנו נגיע לכל מקום. אנחנו את החמאס נחסל. 为了彻底灭掉哈马斯，以色列无所不用其极，最新攻击联合国难民组织在拉法的粮食中心。事发现场血迹斑斑，工作人员不敢相信这里也会被攻击。以军随后表示，因为里头有哈马斯指挥官藏匿，不过巴勒斯坦官员反控以军攻击连带造成5死22伤，还有一名难民组织员工跟着陪葬。斋戒月期间，加萨人吃也吃不饱，却还是得用尽力气狂追空投物资。他们已经算不清经历多少次的存亡时刻，一名教英文的美籍老师也在战火中逃命，忍不住质问拜登。I'm not throwing bombs, I'm not shooting anyone. Why did they come and target me? I need an answer for that. Joe Biden, I need an answer. Why are you letting them target Americans in Gaza? 约旦河西岸和东耶路撒冷地区暴力事件持续升温，一名12岁男童因为玩烟火就遭以军枪杀，另有15岁少年持刀攻击以国警方被击毙。除此之外，黎巴嫩也不平静。这辆汽车遭以色列无人机炸烂，以军曝光精准锁定过程，宣称他们成功炸死里头哈马斯高级官员。黎巴嫩真主党也趁机对以哈战争火上浇油，真主党领袖纳斯拉勒在演说中大呛纳坦雅胡必输无疑。اليوم في الشهر السادس يقف نتنياهو ليقول إن لم نذهب إلى رفح فقد خسرنا الحرب.وأنا أقول له حتى لو ذهبت إلى رفح أنت خسرت الحرب. 战争实际没有任何赢家。周三有大批民众封锁加州旧金山机场的道路，呼吁停火。
希望借由让旅客不便表达诉求，他们甚至进到机场大厅举布条游行。在埃及则有媒体人员在工会总部外拿饼皮声援巴勒斯坦，说加萨民众连这样的薄饼都吃不到。然而以哈停火协议还是持续卡关，斡旋方卡达和美国继续努力，只盼在斋戒月结束前达成共识。北京新闻综合报道。而俄乌战场上现在也还是烽火连天，乌克兰是出动了无人机去攻击俄罗斯的好几座炼油厂，而俄罗斯则是锁定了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的家乡，发射了三枚飞弹攻击，是酿成了3死44伤。而之所以要加大攻击力度，其中一个原因就是要帮竞选连任的普京来拉抬声势。而普京他也同时再次向西方世界发出警告，强调俄罗斯已经做好发动核战的准备。一抬头就看到无人机呼啸而过，紧接着，肚子不累。远方的厂房突然大爆炸，背景还不断传出防空武器的开火声。另外一个角度也被人拍到，烟囱附近爆炸巨响之后，厂房就陷入火海。火势如此凶险，就是因为这里是俄罗斯石油公司最大的一座炼油设施，产能占全国约5%，已经是两天以来乌克兰第三度偷袭俄国的石油设施。According to Ukrainian sources, the drone attacks are intended to limit Moscow's oil revenue and then impact the Kremlin's funding for the war. 乌军的无人机这次袭击的炼油厂位于俄罗斯的利山，距离乌俄边境330公里，首都莫斯科在100多公里外。乌军的长城无人机确实能打到这个范围。2 days, at least 3 Russian oil refineries, some of the biggest in the country, have come under attack from Ukrainian drones. That's according to Ukrainian defense sources. A 4th refinery has also been targeted, but for now, no official word of Ukrainian involvement. The Ukrainians are doing that because they're losing on the battlefield. 俄国总统普京酸乌军是狗急跳墙，更不客气展开报复。乌克兰东北部边境的苏梅，这5层楼的公寓就深夜遭到无人机击中，不仅几乎被大火吞噬，部分建筑物倒塌。消防队赶紧救出遭到活埋的居民，至少2人罹难，8人受伤。更不乐观的还有乌军的前线。东部战线马林卡附近，乌军在城镇废墟中展开激烈的巷战，前方、后方、头顶上全部都是威胁。Опа! Опа, вперед! 啊？Упал дрон。他们就差一点被炮火击中，眼看乌军处于挨打的劣势，欧盟也终于点头援助乌克兰1723亿台币，美国也挤出95亿台币的装备武器。This includes Stinger anti-aircraft missiles, ammunition for HIMARS, 155mm artillery rounds, including cluster munitions, 105mm artillery rounds, and AT-4 anti-armor systems. The U.S. made it clear this is only a tiny fraction of what Ukraine needs, and this may only be able to help Ukraine for a matter of weeks, perhaps as little as a couple of weeks. 宣布军援的时机非常敏感，因为本周五俄罗斯即将举行总统大选，寻求连任的总统普京接受官媒专访，警告美国千万别来淌浑水。Ну вот, в США объявили о том, что они не собираются вводить войска. Значит, мы знаем, что такое американские войска на российской территории. Это интервенты. 接着又毫无意外，普京再度打出核武恐吓牌。Ну, с военно-технической точки зрения, мы, конечно, готовы. Они у нас постоянно находятся.Постоянно находится в состоянии боевой готовности. Это первое. А второе, и это тоже вообще признанная вещь, наша триада, ядерная триада.有事没事喊一下核武来了，西方还吃这套吗？普京这话其实是讲给自己人听。And this was Putin messaging the Russian population that he's the strong man and that he's the person they can trust to protect them from all these external
threat. 外媒就分析认为，俄国经济体制又不好，民众敢怒不敢言，普京扮演救世主来巩固统治的正当性。Well, he's the strong man. He's emphasizing that to the Russian public to get the vote out for him. Of course, he's going to win the election, but it'd be great for him to have a great turnout and a big result. And you know, he's not to be messed with. He's going to protect the people of Russia. 事实上，普京要输还比要赢难，因为跟他竞争的另外三个人，包括民族主义分子、共产党员跟商人，都是支持入侵乌克兰。人权团体就批评这三个人都是营造民主假象的假球员。然而，俄国外交部还指控美国要攻击俄国的电子选票系统，竟然还怕美国来借选。Elections.On Friday, in which he's expected to win. CNN 就忍不住开酸，俄国式的民主还没选，也知道又是普京再执政六年。体委选这么到，美国的登月计划又向前迈进一大步了。这是马斯克旗下的 SpaceX 星舰火箭正式升空了，是在稍早呢进行第三度试射，而且已经成功升空。更多讯息我们交给记者张振安。画面上可以看到火箭成功点火，缓缓升空。马斯克旗下的 SpaceX 第三度挑战星舰超重型火箭的试射，台湾时间今天晚上9:25左右，从德州的太空基地顺利升空，也就代表全世界体积最大的火箭成功飞向外太空。进入太空后，火箭的33个猛禽引擎都正常运作，推进器也成功脱落，返回地球，降落在墨西哥湾。目前火箭上节的引擎也完全燃烧，星舰正在太空中翱翔，预计将从印度洋上空的大气层重返地球表面。今天的发射因为天候因素延迟了1.5小时。事实上，这是 SpaceX 第三次试射，前两次飞行测试最后都以爆炸收场，因此这次的发射备受关注。SpaceX 在官网上表示，虽然前两次都失败，但实现了许多重大里程碑，并为继续快速开发火箭提供了宝贵的数据和资料经验。果然，这次就成功升空。 SpaceX 的发射实验是为了将来重返月球预作准备，这次成功发射也让美国的月球计划跨出重要的一步。而至于在古巴呢，现在是面临了非常严重的经济危机，这通货膨胀呢是高达了70%，而燃油价格也是暴涨了5倍。因为经济太过萧条，不少人选择离开，有30万人偷渡到美国。复古跑车行驶在古巴哈瓦那街头，这大家印象中的古巴特色，现在成了古巴民众的哀愁。One is enough to know this will be a disaster, he tells me. To fill up a car with 40 liters will cost 6,000 pesos. Most people don't earn that much in a month. 加一次油的钱可能比整个月的月薪还要高。古巴政府从3月1日开始将油价调涨5倍，导致民怨沸腾。Esto que está haciendo el país.Está montado sobre la inflación, no puede ser real, señores. 民众加油只能无奈看着数字一直往上跳，越来越多人改骑脚踏车上班，原本已经很拥挤的公车现在更是根本挤不上去。Some Cubans say as transportation becomes more and more expensive here, it could actually cost more to get to and from work each day than the salary they bring home.行费用可能还高过月薪，而且移动油价等于几乎各个产业的能源成本支出都会上涨。像是这一位从外地运果菜进哈瓦那摆摊的菜贩，只能含泪吸收成本。Look how we are right now, he says. People are being impacted. If it increases 1% more, people will go crazy in the streets.明知会影响民生，为何还坚持涨油价？那是因为古巴政府的财政赤字逐渐扩大，过去从燃油到蛋跟糖都有政府补贴的时代宣告终结。We are a country without fuel, he says, and we sell fuel at perhaps the cheapest prices in the region, some of the cheapest in the world.But when we raise the price of fuel, it's going to increase the cost of some services. 以油价来说，在三月以前，古巴汽油每公升是25披索，现在调涨了5倍至132披索，约5美元。但是古巴民众的平均月收入才在16到17美元之间，等于每公升的油价支出就占比将近1/3。Siempre afecta porque al uno ya yo soy jubilada y bueno.
afecta. 政府要求民众共体时间，但是对古巴人来说，这四年来这句话他们听够了。每到傍晚下班下课时间就停电，哈瓦那外围的城镇贝胡卡尔陷入一片漆黑，停电已经变成了他们的日常。Independientemente, por ejemplo, esta misma hora los muchachos vienen de la escuela, las personas que trabajan se están preparando las cosas en la casa y bueno, miren corte el apagón que hay. 美国对古巴的禁运实施长达64年，再加上川普执政时期还加码对古巴的雪茄以及烈酒输美、旅游等等进行了贸易禁令，让古巴本就衰弱的经济在疫后更难以复苏，也因为燃油和粮食都高度仰赖进口，是以美元计价的。在去年古巴货币披索重贬50%以后，对美元更是弱势。Tenemos que ponerle fin que desde un país en el extranjero y desde una computadora se esté proyectando cuál es la tasa de cambio que va a regir en este país.尽管总理还一度为此发飙，一席话暗示要和美元脱钩，但这几乎是不可能的。Para el combustible no se puede pagar, ¿cómo se llama? Cash, como antes, en moneda nacional. Ahora es por una tarjeta. 但是古巴经济常年都靠观光消费来支撑，唯一一个亮点就是闻名世界的古巴雪茄。今年三月初举行的雪茄拍卖，中国大陆买家是非常捧场，而古巴知名的哈伯斯雪茄也预测2024销量会更好。En el año 2023 alcanzamos la cifra récord de ingresos de 721 millones, que representa un crecimiento del 31% frente al año 2022 a tipo de cambio constante, y ese es un crecimiento impresionante. 除了靠本身的观光吸引力之外，古巴在外交上持续拉拢俄罗斯和中国大陆，不过想要借此突破重围，恐怕还是很困难。The Cuban economy was projected to grow at 3% this year. Officials say it's going to be closer to 2%.经济常年不振，再加上如今30%的通膨，古巴经济惨到引发出走潮，每天在各国使馆外是大排长龙，而偷渡到美国的移民数量更是暴增4倍，通通涌向美墨边界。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对岸大陆的危机呢，是失去制造业的这个出走潮。其实呢，这是和硕董事长童子贤他就直言，虽然大陆目前呢角色还是很重要，不过未来5到10年内可能会有70%的制造业离开大陆，往墨西哥、越南、印尼甚至是东欧发展。民生消费指数通缩，地方政府债台高筑，房产泡沫化，股市又崩盘。从日常民生到整体经济，中国大陆在疫情之后面临的棘手问题一个接着一个，支柱之一的制造产业也正悄悄发生变化。根据大陆官方资料，大陆一月制造业的 PMI 来到49.2%，虽然跟前一个月比起来微幅回升0.2个百分点，结束了3个月的持续下滑，但是仍然低于外界预期，加上连续4个月低于50的荣枯线，都显示大陆制造业持续不景气，整体经济依旧疲软。一方面在海外，好在国际上面的话是面临到美国跟它的贸易脱钩也好，或者是在科技上脱钩，好，那再加上一个全球里面的话是先进国家哈不断在提高或者是维持一个比较高的利率啊，目的是要打通膨。所以造成了一个全球里面的话是外需市场里面减缓，很少有一个国家然后它所有的叫全产业链它都有的。那现在但是在中国里面现在又面临到一个挑战，很重要的一个挑战就是它人口红利慢慢消退了，然后它现在在人均 GDP 又已经超过了10,000块美元以上，所以它已经进入到所谓中等收入，然后也面临到转型的一个情况。各种不利因素集结，对大陆经济复苏前景蒙上阴影。和硕集团董事长童子贤更直言，中国大陆作为全球最重要的制造基地角色不会转变，但分量会减少。预期未来5到10年，制造业有70%会离开大陆，并且朝往墨西哥、越南、印度、印尼甚至东欧发展，而留下的30%为适应当地成本与环境生态的制造厂商。当然最大问题现在是人口红利没有了，
他的工资已经比这个一路一带的这些国家要高了很多。基数比较密集的产业还有竞争力，但是基数密集的传统产业啊，生产第一会造成环境保护的受损。中国大陆对环保要意识也抬头了，所以从珠江三角洲到长江三角洲，这十年来的台商跟外资合资事业，其实陆陆续续都往东南亚走，所以台商春江水暖鸭先知啊。他们这个反应特别快。看看过去二三十年，对台商而言，大陆绝对是最重要的地理版图。但随着大陆的主观因素跟全球客观环境的变化，不仅制造业版图悄悄发生变迁，在半导体与先进制程产业发展上也有所牵动。在考量到因为美中科技战，那么美国呢针对于中国各项的科技，特别是在半导体业进行重重的一个管制，再加上中国本身也历经了包括政治上的一些动荡，一些结构性调整的问题，所以也造成了那么国际的这一些科技业者，那么似乎有逐步的那么将这个生产基地那么转往其他的一个地方，那甚至在陆气自己本身也开始寻求下一个生产的一个基地。从疫情到政治，世界供应链紧紧被牵动，放眼中国大陆未来经济发展与产业的转移也躲不了。这月新闻，钟德荣、陈文月台北采访报道。在台湾，医生常被视为高薪的职业，不过医界也澄清了，这所谓的健保给付点数跟他们的所得是不直接相等的，还要扣掉像是检查、住院申报和药物费用。新冠疫情期间，儿童重症的医疗资源相当吃紧，凸显重症儿童病床和专科医护紧绷的现况。在二十多年前，每年有大约40万新生儿，2023年只剩13万多人。少子化让很少年轻医师愿意走儿科，让儿科住院医师招募相当困难，招募率只有79.2%，不到80%，是内外妇儿及五大科中最惨的科别。也因此，有医院连主治医师也得在第一线值班，而其实外科、妇产科等等，现在也是苦哈哈。以拥有众多权威医师和丰富教学资源的龙头台大来说，也面临外科部招募住院医师招不满的困境。我们询问医学系大六学生，他们马上就要进入 PGY1， 也就是第一年住院医师。我目前偏好的是走内科系，主要是因为在这边的话，内科风气很盛行，老师也非常厉害，所以在这边选择内科系的话，会获得非常良好的实习机会。以目前来说的话，最热门的应该算是小科方面啦，像是皮肤科、眼科、骨科、复健科。我这里是对就是外科系可以动手的比较有兴趣这样子。对，那我目前可能对泌尿科啊，或者是我也不排斥走一般外科这样子。第一个当然就是说它的开刀时间比较长嘛，就是说你可能进手术室可能一天，如果像一些大刀可能要6个小时、8个小时，然后再加上查房这一些的，对对，当然大家会觉得说外科工时比较长，所以大家会觉得说会比较排斥这样子。外科工时长还有面临医疗纠纷的风险也高，也是有些年轻医生却步的原因之一。这两年实习下来，我会比较偏向要走就是内外兼具的科啦，就是因为我同时对，就是因为我想喜欢动手，对，但又想说就是兴趣比较广泛，对啊，目前是不是对泌尿科比较有兴趣？像外科的话，就要开刀嘛，像长时间站着，那可能有一些像神经外科，可能就要开一次脑就要开10几个小时这样子。有一些特别长工时的，那可能薪水也没有到特别高这样。外科的薪水其实没有特别高，难免影响年轻医生选择。根据111年西医门诊各专科申报资料显示，内科点数最高，其次是复健科、泌尿科，至于小儿科、妇产科、病理科、麻醉科则排在末段班。不过健保点值也无法视为医生的收入，其中还包括支付科内护理师及医师人员等人事费用要扣除。而主治医生的平均薪资大概月薪是32到35万之间，但不同医院和科别也会不同。
而现在年轻医生最爱的科别是复健科、皮肤科、眼科，因为不用轮班，容易开业。不像是过往医生的热门科别是外科、内科、妇产科、儿科。现在大概都是五官科，大概最常接是皮肤科了。皮肤科一直是非常热门这样子。那最近几年，那大概都是很多医学院的第一名，大概都会选皮肤科这个部分。人越不够的时候，其实你的风险就是越来越高，负担也越来越重这样。但是在国外，其实他们就是。是像我之前去美国，他们就是我们十倍的人力，一样的床数，十倍的人力，所以中间可以适当的休息，适当的调整，好，那就不会有我们几个人这样苦哈哈，就是非常一直值班啊。台大儿童胸腔与加护医学科主任吕丽，在加护病房20多年，现在仍是24小时 on call 状态，他非常担忧，当他们退休后，谁来撑住？儿童重症，我们觉得基本重症应该要照顾的这个面向，我们不能让它垮掉，这样，哦，那不然的话，其实你要照重症，就算你可以去美国，你来得及去吗？以前我们的医疗都不考虑风险，它没有因为风险高就把给付增加这些部分，还有。风险高的时候更需要一个团队大家一起来照顾，所以那个人力的那个需求其实也是高的。那这个东西的风险转嫁到个人，就变成那个人就是他倒霉就遇到什么事情，然后那个人可能就这个医护人员可能就会因为这些很不幸的这个事情，然后就觉得很难做下去。国家必须要将重症的风险高的科别提高给付，给予足够的人力，让年轻人愿意走这些科别，而不是只以救人的天职希望年轻人牺牲奉献，别让重要科别出现断层。 TVBS 新闻张专王一杰台报道。台湾的卖场或是商家现在常常有集点的活动，也之后会给消费者实质的折扣回馈，来打造出高粘着度的会员体制。不管吃的用的，币下就可以马上带走，看似稀松平常的消费模式，其实进一步细看正悄悄出现变化。消费之后呢，扫描自己的会员点数就会进到自己的户头，而这个点数在下一次消费的时候还可以当成现金来折抵。像是这个样子的点数经济在全台已经形成了非常大的规模，以这间连锁超市来说，每年所发出的点数价值就高达10亿元。在消费的同时又能帮自己省到钱，开通兑换电子品牌福利点数还不仅限于内部通路，消费累积的点数就可以用于配合的230个品牌、21万个支付据点来使用。其实我们给点数跟给折扣是两个不太一样的事情，虽然成本差不多，好比说我们100块打8折，折了20块钱，但这20块钱有时候折掉的时候，消费者也不知道，就莫名其妙省了钱。那但是我如果给他，比如说价值20元的点数，这个点数放在他的钱包里，他会觉得说，哎，好像买越多赚越多，点数越升越多的时候，这些点数又可以回到我的卖场里面。那也因为这样有感的一个点数的一个发放，他会再次的来消费，所以形成一个小小的一个货币的一个生态圈，然后我们也更能够了解消费者的一个消费行为。当点数在消费应用日益普及，这样的机制也逐步从企业自由体系的回流使用，走向跨品牌、跨通路，甚至跨境的大型经济圈流通。包含全联在内，台湾共有8家零售或电商企业，旗下会员基础突破千万大关。有体系内专属点数制度的 Momo 购物网、虾皮购物以及东森购物网，采取开放性点数经济圈策略的，则有远东 Happy Go、PC Home、全家便利商店以及这一家。有会员吗？有，Open Point 会员。2023年 ，Open Point 经济圈已经跟全台超过300家品牌通路，20万家特约商店，会员累积已经达到了1700万名，等同有超过70%的台湾人都有加入。根据统计，2023年会员跨通路使用点数折抵消费金额已经超过10亿元。其实在点数经济的情况之下，其实点数对会员的这个粘着力是越来越提升的。那我们看好这个趋势呢，所以我们在不断在扩大在生活层面上面的应用，同时我们也会多范畴的跟异业的结盟。整个 OpenPoint 的生态圈呢，除了在台湾之外，我们也逐步扩及到一些海外市场。而这样的点数经济发展趋势还没停，看看常被台湾零售产业当成重要参照指标的日本，跟
据相关研究所调查，2023年日本点数服务市场规模已经达到了 2.6 兆日元，相较2022年增长了 6.1%， 预估到了2026年市场规模将会突破3兆日元，换算台币将近6300亿。那当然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很多的会员都是重叠，这时候呢他第一个会看就是我今天我同样花一笔钱嘛，哪一个点数是比较有价值的。第二就是当然这个品牌它本身所提供的产品及服务是不是他所需要的，还是说他可以更长期的让消费者去使用，这些都是业者要去平衡的。因为在这个所谓的支出成本上，其实点数在某个情况它还是有成本。好，那如果今天它这个成本呢过高的时候呢，它就可能很难以在短时间当中去做这个所谓的兑换。但如果说它这个时候没有推出比较好的产品啊去做兑换或者是加购，消费者就会觉得说它的吸引力降低了。所以在成本跟这个效益之间要去平衡是很重要的。随着科技进化与普及，以点数打造全新的经济圈，不同以往的消费模式也正在蓬勃发展。月新闻中的荣成文月台北采访报道。民法的成年年龄去年下修到18岁，所以如果五月份如果您有子女要申报亲属抚养的话，千万要注意年龄的部分。每到报税季，民众仔细计算自己的税额，该缴的不能少，但能节税的也不会错过。由于法定成年年龄从2023年起下修至18岁，因此申报去年综合所得税时，必须留意子女年龄是否已经成年。我觉得对我来说影响不大，因为其实18岁跟20岁，其实这个年纪都还是在念书的期间。那通常既然还在就学的，家长都可以把他列为抚养，不管他是不是有在打工，那还是因为他在就学的这个部分，所以他还是我可以把他列为这个抚养。由于台湾目前普遍学生大多都会完成大学学业，因此只有少部分的家长会受到影响。我目前有2个小孩了，那老大已经16岁了，老二现在还在国中，对，那。等到他们毕业，通常因为我们基本上应该都是大概到大专校院才毕业嘛，就是22岁以后才会到考虑到他们的这个报税的事情。法定成年年龄从20岁下修到18岁，考量的原因是因为现在网络科技发达，再加上大量的资讯普及，因此现在的青少年身心发展还有主观意识也和过去的时代不一样。而因为成年年龄下修至18岁的缘故，2024年申报综合所得税时，要留意子女是否已经成年，除非还在校就读，或是身心障碍，又或是无谋生能力，才符合抚养资格。以子女为例，刚好他年满18岁的话，那这个年度比较特别，因为身份是子女，所以爸爸妈妈还是一样可以申报抚养他。但如果是兄弟姐妹或者是其他亲属的话呢，那在当年度12年度他有年满18岁，那他一定得要满足就是在校就学、身心障碍或无谋生能力这其中任一个条件，才可以给纳税义务人申报抚养。税额的计算的话，会受到成年的定义的影响，比如所得税这个免税。那以前是20岁以上你就可以享有那个免税额，那现在就是18岁了哈。另外一个就是遗产税，它这个扣除额啊，那是每个未成年的都有一个定额，那离成年的那个年龄的差距，它当就乘上的免税额。例如死亡后已有一名19岁以及12岁的子女，其中成年的孩子只能扣除56万元，但另一名距离18岁成年还有6年，因此每年可再加扣56万元，扣除额就达到392万元。最后家总可列报的直系血亲非亲属扣除额就是448万元。税收影响应该不是很大。然后另外一个方面就是我们刚刚讲过这个定义的下修呢，因为现在所谓的成年18岁成年其实大部分都在就学阶段，有差别的话仅多就2年了，对政府这2年的差别。财政部还有我们的国税局还有地方政府的税捐机关要多宣导这个成年的定义，对他的所得税啦、遗产税、赠与税啦，还有房屋税、地价税的影响。不过2024年报税新制要注意，包含一般免税额从9.2万元调升至9.7万元，另外标准扣除额以及特别扣除额也同步调升。
我们有新增就是查调资料税额估算表，那民众呢在进入到报税系统之后呢，可以多加使用这个功能，可以马上知道在最基本的资料的情况下他要缴多少税或要退多少税。那我们在去年试办了网络申报的附件上传功能，那今年正式的就是上路。除了有全新的手机报税 3.0， 也新增超商现金缴税功能，等到五月报税季来临，纳税人可以多加利用。 TVB 新闻林雅南谢丹此台报道。台湾每九个人当中就有一个人有慢性肾衰竭，问题就出在加工食品上，油脂过多，缺乏纤维，营养价值实在太低。台湾2300万人口中，约有250万人患有慢性肾脏病，过高的血糖、血压是主要原因之一。关键在于肥胖摄取过多油脂和热量、糖分。事实上，血压与肥胖有关，过多盐分摄取会导致血压升高。为预防三高症状，必须控制体重，均衡饮食，以避免慢性肾脏病发生。肾脏是三高的受害者。根本的病因是三高所导致的，对，所以如果是血压血糖正常的话，那肾脏就会有一个健康的环境，它的压力不会有压力，然后它的环境不会太甜，所以这时候肾脏的细胞就运作的比较正常，那也会减少这个肾脏病的产生。有慢性肾病的民众必须要知道，糖尿病、高血压、痛风，或者是家里有人有肾脏病史，或者是长期服用药物的患者，这些都是肾功能会变差的一些高风险因子。那我们一些日常要注意的保养方式，包括如果你是有慢性病的病人，你要控制好你的血糖、血压。那饮食我们会建议要少油、少盐、少糖。那我们会建议病人多吃纤维、多蔬果、多喝水。美国肾脏病期刊发表大型世代研究，追踪2600多人饮食习惯对健康的影响，发现吃越多超加工食品，肾脏病恶化和死亡的风险就越高。所谓超加工食品，指的是经过种种的处理之后，让食材产生化学和物理变化，并且加入许多防腐剂、粘着剂、乳化剂等人工添加物。简单来说，你已经看不出食物原本的样子。比如玉米经过各种加工之后变成玉米片，马铃薯变成炸薯条，麦子变饼干，牛奶变成冰淇淋等等，食物变得好吃、方便、能快速取得，但是代价是无形当中你会吃进大量的盐、糖、油，长期吃这样的食物容易造成肥胖，而增加肾脏的负担。台湾的慢性肾衰竭主要大概是最常见还是糖尿病、高血压，那有一些人是慢性的肾实球肾炎，那另外有一些可能是一些先天性的遗传疾病所造成的。那最主要恶化的原子还是绝大部分都还是这些慢性的疾病没有办法控制好，所以造成的肾脏的后遗症。建议成人每日钠总摄取量不宜超过2400毫克。买食物的时候可以稍微看一下包装上的营养标示，食品添加物也含许多无机磷，比天然食物里的有机磷更容易被人体吸收。肾功能不良者的肾脏排磷能力不足，若暴露过多高磷食物，将导致血管钙化以及死亡风险增加。长期吃超加工食品也可能会影响到肠胃里的菌丛，让体内的发炎反应增加，尿毒素制造和吸收变多，进而导致肾脏病恶化。那如果本身是有高血压、有糖尿病的话，其实血糖、血压都要控制到我们要的范围，因为我们也知道说高血压、糖尿病其实都会影响到我们肾脏功能，那一定要定期抽血验尿，至少3个月一次。针对我们慢性肾脏疾病的饮食预防，首先我们可以低蛋的蛋白的使用，那像是常尽量以使用米粉或者是冬粉来取代白饭。另外的话呢，糖类的摄取呢要尽量控制住。文明的社会有这三高的文明病，所以主要的问题都是吃太多，动太少，对，所以。应该就是我们应该要控制良好的体重，然后吃东西要忌口。那我们如果说这个吃东西是在存钱的话，那我们一直都在存钱，可是没有花钱。花钱就是要运动，要把这些吃进去的热量把它消耗掉。
肾脏科医师提醒，有慢性肾病的民众必须要知道糖尿病、高血压、肥胖、有肾脏病家族史，以及长期服用特定的消炎止痛药物，都是会让肾功能变差的高风险因子，绝对不可轻忽。 TVBS 新闻，李明辉、陈如环、萧英强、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台湾的营养午餐在中小学普及率高达了9成9，现在有学校是启用了智慧厨房系统来监控锅炉出水的温度跟厨房的温湿度，也能够自动整合数据分析来增加管理的效率。拿着餐盒依序排队，领着每一项目的菜，这是校园营养午餐日常。现在更有智慧监控跟管理，是每天学生进取营养的关键，包含产地来源都很重要。每个月都一定会召开一次午餐供应委员会，那在这个供应委员会上面就会把菜单拿出来，那群组里面就除了学校成员以外，也有家长在里面，所以还有营养师，所以大家就会一起讨论这个午餐的菜单这样子。精准的把关学生营养午餐，位在景美地区的新德国小营养午餐采地区群组统一供应，统一由景美国小发送，每一天的午餐营养量都有专人制定，运送时间掌握快速，让学生在中午钟响敲响之前能够吃到热腾腾的午餐。我们的食农教育啊、食育教育啊都会结合在一起，那这样子的话哈，孩子可能不是只有吃，他还在认知上或者是他的素养上都可以一起提升，我觉得很必要啊，因为这是终身都要学会的一个能力跟素养。面土先放上去，然后就弄自己的名字之后，然后就开始挖，开始下种子。随着校长跟主任脚步来到校园顶楼，碧绿的青葱是学生作品。学校不止在营养午餐把关，也通过各种食农教育，让学生了解营养午餐的食材来源。其实我觉得在台北市来说，我们的算是已经有很有规模了。但是我觉得如果说大家能够统一有一个法令的就是规范的话，我相信大家会更清楚。各校因为地区位置不同，供应营养午餐的方式也有不同政策。桃园市府推出免费营养午餐满一年，市区内大竹国小推动智慧厨房监控系统，还有电子巡检系统学校，今年预计在规划10所学校设置智慧系统。至于偏乡地区，行政院核定推动偏乡学校中央厨房计划，透过送餐智慧管理、全程 GPS 定位、AI 管理路径等辅助，提升学生午餐熟食供应品质稳定。新的国小目前采取7校联合运送，整体运送效量在北市属于前段班。吃午餐怎么样可以吃的营养跟健康哦？所以这个有一个专法可以让这个整个学校也好、家长也好、整个社会一起来关注这件事，所以它是很有必要的。营养午餐在中小学普及率高达9成9，儿福联盟做出2023年国中生校园餐饮调查，在营养午餐评分选择50分占比最多20.4%。22.9%的学生给出80分以上分数，然而小于40分的有36.2%，平均分数51.3不及格，显示国中生对营养午餐的满意程度普遍不高。团膳公司他在提供的餐里面有一些油炸过多，或是主食淀粉含量过高，甚至一些烹调上的这个含糖的成分比较高，种种的情况，这些的管理呢，目前来讲恐怕都还是没有办法做很实质的来管控的部分哈。那自己学校的部分呢？孩子他挑食哈，一些比较这个蔬菜类的他不吃哈，或是其他一些不喜欢的他就不吃，所以在饮食教育上面确实也是目前需要高度来努力的啊。有鉴于营养午餐相当重要，食材挑选、营养成分、食安控管都需要统一的法规管理，营养午餐管理专法更显重要。立委党团将学校供餐法作为优先法案，提出三大建议，包含制定专法统一规范、统一范畴跟惩处；第二是因地制宜，关怀偏乡，制定多元方案，配合各地实际运作状况；第三则是寓教于乐，饮食教育，让学生了解来源，增进食物的选择能力。坦白说，因为以目前来讲，只要讲到团膳呢，里面的项目哦，其实还关乎蛮多的哈。第一个，尤其是像会讲到食材哈，这个有食安的问题，然后会讲到它烹调的过程，可能有一些营养师哈需要这个关注的议题。再来呢，它会有运输上面的问题。再来，最重要还有饮食教育。营养午餐天天都得吃，透过智慧管理、相关专法设置，食安营养观念彻底落实。TVBS 新闻庄启源、花正生、蓝玉明台北采访报道。
我是女人我最大三月封面人物关颖，时尚趋势明星动态都在女人我最大 APP， 赶快来下载，还可以抽我的独家签名版。